假如你有20万，你会选择这台帕萨特混动，还是买迈腾380？这个月啊，已经干了好几台这个帕萨特混动了，而且都是一样的问题，跑起来呼呼响。低速啊是最明显的，这是电机，这边是发动机，这边是变速箱，这是前面这块儿。我怀疑啊是里面这个线圈这个位置，要么是它转子有问题，要么是轴承有问题。我们拆开看一下，历经了3个小时啊，终于把这大家伙干下来了。它这变速箱啊，乍一看就是在 ODE 的变速箱基础上装了个电机。仔细一分析啊，其实就跟 ODE 的机械工作原理是一样的，然后哪儿都不一样。这上面是一组离合器，双离合的嘛，然后底下是它的电机，毛病啊就在这里面。还是挺亮的啊，这没啥事儿。这是混动离合器啊，就这轴承坏了呗。看这个轴承皮上有坑，明显吗？珠子都废了，全是麻点啊，每个小珠子上都有，就那几个明显。前面这个轴承啊，还好。我还把你训车上。你说这个盖儿里边，这个没啥事儿。来，我们看看壳上，这个轴承的壁也磨了，这个位置看到吗？有坑。这都是轴承硌的，费这么大劲儿，就为了换掉这一套轴承，太难了。你说这得收多少钱呢？